们呢跟他玩的就特别的不认生，非常的融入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归途模样，爱你对赤膊前往不肯哭。哎，搞定，快不快？快不快？我是专业在高海拔换胎的，我每一次来高原，我都扎轮胎。你知道刚才我怎么扎的轮胎吗？我压到你儿子自行车的那颗钉子，噗，就穿了。